妹妹，你跟妈妈讲什么？讲什么？哎，你要看什么啊？看什么？啊，妹妹，啊，妹妹。哦，这样子啊，还要讲什么啊？嗯？哦姑，这么好笑啊？有什么这么好笑的啊？有什么这么好笑啊？妈妈，妈好笑还是妹妹好笑啊？是谁比较好笑？嗯？是谁比较可爱？是谁啊？妈妈了。哥哥去睡觉了，换你不睡觉了。你要不要去睡觉，妹妹？妹妹今天是9月7号，妹妹算是3个月，又快2个礼拜吧，对不对？你喜欢动来动去，喜欢讲话，再讲话给妈妈听。哦，这样子啊。哦，哦，你在看什么，妹妹？嗯？有没有笑笑？你想要讲什么？没错。哎呀呦，还叫妈妈。会冷吗？好吧。好了，我们可不可以去睡觉了，妹妹？我们去睡觉觉了，好不好啊？可不可以睡觉觉啊？嗯？好了，睡觉啦，拜拜。嗯？好了，拜拜了啊。